陆生聊心事，早安台湾的听众朋友你好，我是张婉如。在这一集的陆生聊心事啊，我们请到的是中国传媒大学广播电视编导专业的学生，目前呢人正在台湾世新大学口语传播研究所做交换的陈宇璇。宇璇呢今天来到节目现场，要跟大家来分享一个很有意思的话题啊，就是谈到背包客。我们知道在台湾啊，其实有越来越多的大陆同学或者是这个来自中国大陆自由行的这一些游客，但是怎么样在台湾当一个有意思的背包客呢？自助旅行越来越盛行了，但在台湾要怎么走才能走得丰富？我相信等一下宇璇在访谈当中都会一一跟大家来做一些介绍。宇璇你好。各位听众朋友们，宛如姐大家早上好。宇璇的声音就让人家觉得她是一个很可爱的小女生，声音就是这样轻轻柔柔的。所以宇璇你自己也当过背包客吗？对，是的，就是因为自己有了背包客的这个经历，然后并且从这个经历中有了很多的感悟，所以这一次也很想跟大家分享有关于背包客的这个话题。好，那先让大家了解你为什么会来台湾做交流呢？其实因为从小有接触很多台湾的，就是不管是音乐、电影、文化，很多很多的一些熏陶，然后就一直非常的期待能够来台湾，可是又不想只是以一个旅游者的身份，就可能说过来待十天或者很短暂的一段时间，是像蜻蜓点水一样待个十天就回去了。对对对，这个没有办法深入来看台湾哦。是因为不知道大家有没有那种感受，就是对自己非常喜欢或者是很感兴趣的事情，反而对他会很重视。所以后来就因为学校里有了这样的一个交流项目，于是我就报名了，然后终于在研究生二年级，就是在我课业的压力不是那么重的时候选择了过来，然后这样我有更多的时间可以来体会台湾。你说体会台湾啊，在台湾只有短短几个月的时间，当然你得赶快抓紧时间来体会啊。也在台湾旅游过吗？也当过背包客？就是我跟我的小伙伴们，然后现在也在策划第二次的出行了。然后第一次是在春假的时候，然后有去那个南投还有台中附近。先到了台湾的中部的南投、台中附近，那第二次的一个规划呢，会再往南走吗？对对对，然后这次我们是会先去小琉球，然后可能会在高雄这样子，慢慢的要走到南台湾去。其实台湾北中南各地有不一样的风情，是很特别的。所以在稍后的宇璇也会稍微跟我们分享他在中台湾旅游的一些经验啊，当背包客的过程。等一下呢，宇璇会请到在台湾非常知名的一个背包客旅行作家唐红安。等一下，宇璇你要当主持人喽。好的，好。我们稍后再回到今天的节目现场。各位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回来。然后现在呢，我的身边已经坐着今天的受访嘉宾，他就是台湾著名的旅游达人唐红安小姐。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红安。红安你好。今天也是我跟红安的第一次见面，然后一见面就感觉到是一个阳光四射然后很有感染力的一个女生，可是皮肤比较黑。然后我感觉到了，就是肯定今天的访谈会非常的有趣，然后红安也会跟我们分享很多关于旅行的体验呢，还有她自己的一些经历。那要不要先就是跟大家打个招呼，然后稍微说一下自己的一个概况？就是最新的消息呢，就是我去年开了两间民宿，对，然后开完这两间民宿之后，当然就会每天每天跟不同的客人聊天，就接受了许多旅行的刺激嘛，所以我今年的下半年要再进行一个比较长的旅行。啊，那这一次的计划是怎么样的？这次的很大哦，就是我自己想一想都觉得有一点感觉有点艰难，这样就是我打算要从中国进蒙古，然后俄罗斯，然后到西伯利亚铁路整个往西边到圣彼得堡，接下来就是东欧，然后进整个欧洲。哇，这听起来非常宏大的一个计划。对，然后所有人都问我说有人陪我去吗？就没有，因为我这种时间就是可能会拖长三四个月，然后再来是一定要事先认真的存好一笔钱嘛，所以并不是说任何一个朋友说想要一起去就可以一起去，所以光是这样我觉得好像整个路程中可能就是要靠自己。
对，嗯，那你现在是对这个是充满期待，然后还要有一点小担忧，会吗？对，有一点。可是我就在想哈，以就是自己的年纪，就是30岁左右这样的年纪，我觉得好像现在不把握时间出去进行这种比较壮游的这种旅程的话，之后可能没有机会了。嗯，没错。那我有个疑问，就是是什么东西引发了你开始想要去背包旅行的这样一个想法？有没有一个契机？最早是在我15岁的时候，那算是我第一次的自助旅行，但是并不是真的很背包的那个风格。就是我当时第一次自助旅行是我想要去香港看当时第一次进到亚洲的一个韦伯的音乐剧《歌剧魅影》。嗯，那当时亚洲没有演，所以如果我想看，我就一定要去。那我就跟我妈讲一讲，以后我妈说好啊，所以就我阿姨、我妈妈带着我这样。那所以其实那算是我第一次就是完全没有跟团的行程，然后是跟着自己的家人。那当然最努力做功课就是我阿姨，因为她也是一个旅游达人，这样是她带着我去。而自从那一次之后，我就发现诶，原来不跟团这么有趣。然后我觉得自助旅行就像是在都市里面进行一个很大的闯关游戏。你要在最短时间去找到你要搭哪一班公车，然后你要买多少钱的票这类的，我就觉得很像实体闯关游戏，非常好玩。所以从那个时候就开始就决定要自助旅行，就不再跟团。可是后来到大学的时候，当然为什么后来会比较走向就是越来越刻苦的穷游，就是因为真的很穷。 对，作为大学生都有这个体会。嗯嗯，因为我是也有一个背包旅行的经验，然后我也大概我应该是比你晚觉醒一点，你是15岁，然后我是在20岁的时候，就那时候我是念大学2年级，然后我那段时间就是觉得自己的生活非常的无趣，就是好像每天坐在教室里面就能够想象到我30岁或者我40岁的生活。嗯，然后在我很无聊的那段时间就产生了想要出去行走的这种心情。然后因为在中国大陆其实很多人都很向往去西藏，因为觉得那是一个很神圣的地方。对，然后于是我就开始策划我的旅行，但是我就不像你那么幸运就可以得到家人的支持。然后我的家人是非常反对的，因为他们会觉得实在太危险了，而且对于一个女生来说。哦，嗯，对，所以这可能也是一个观念上的差别。那你是自己一个人去吗？对，然后所以到后来就是当我完成这个旅行的时候，我觉得不仅是我自己对自己刮目相看，然后也使得我的父母就对我之后的旅行有了更多的帮助和赞同。可是那到时候有跟父母什么抗争？有，就是因为有抗争的这个过程，所以我觉得你好幸福，就是不需要去抗争。哦，因为我自己后来真正比较算是真的很背包的自助旅行是在也是在大学的时候，然后我去欧洲一个多月这样。嗯，那个时候是一个跟我班上一个跟我一点都不熟的男生，只是因为我们两个共同修了建筑系的课。嗯，所以他就觉得诶，他想要去欧洲看建筑，那想要找一个对建筑同样有兴趣的人。那我跟这个男生反正也不熟，然后他就说他有跟他的自助旅行的朋友打听过，然后我真的是完全不懂状态下就说好，那就一起去。所以当时我跟我妈妈讲的时候，我妈就觉得听起来你好像是已经决定了嘛，那就这样啊，就是她就不管我了。对，然后其实去到那边我有一半的状况是这个男生他先把所有的事情都一肩扛下了，这样。对，所以有一个很好的同伴。对对对，也算是有帮助到我在第一次走比较长的那个旅行的时候。那其实刚才我们谈的这个是可以看出可能中国大陆和台湾对于旅行这件事情啊，大家可能有一些不同的观念上的分歧了。您现在所听到的是中央广播电台早安台湾节目，我是张婉如。在今天节目现场，我们陆生聊心事的单元请到的是在台湾世新大学做交流的学生陈宇璇。嗯，其实这个单元啊，我们期待在台湾不管您是在做短期的交流还是做长期的攻读学位的这些陆生，都欢迎你可以来参与我们的节目，感受一下自己坐在麦克风前面当主持人的感觉。那在今天呢，宇璇跟所有听众朋友聊到了他自己旅游的一些经验。当然谈到旅游，一定要介绍在台湾这位非常著名的旅行达人，也就是唐洪安。洪安他觉得说来到台湾到底该怎么玩，是不是他对于旅游也有一些自己不同的看法呢？那接下来我们要继续把节目交给宇璇了。
对于你从小接受的就是台湾的教育来说，在你想象中的旅行，一般大家认为的是什么样子？我觉得好像是父母那一辈还是比较喜欢跟团，那可是后来因为我觉得台湾的那个自助旅行的风格比较就是这个风潮比较早开始，所以大概在我大学的时候开始有蛮多人都这样子在做，然后一直到现在我发现另外一个风潮出现了，就是除了一直不停的出国进行比较长的那种大的旅行，现在流行的风潮是台湾的各地的乡镇，深入乡镇的小旅行。对，所以变成这些背包客，他们可能在20岁的时候，他们背着大背包去国外玩，然后回来以后，他看到台湾之后，他用一种全新的角度去知道自己家乡美好的地方。所以他们现在变成，他们一样背起他的大背包，可是他们是走进台湾的山里面、部落里面。对，所以我自己比我身边的朋友比较大的转变是在这个方面。所以其实是对他们旅行的那个地方有了重新的认识。对，就所以。旅行可能有一个很重要的地方，就是不仅是去了解别人，是让我们在这个过程当中去回想自己已经拥有的那些很美好的东西。对，因为我过来这边现在是将近2个月了，然后之前的那个春假我就去了台中和南投这个附近，然后在台湾的旅行也有很多想分享的，因为首先一个很大的感受啊，就是台湾是一个很适合旅行的一个地方。我现在的感觉是它非常的便捷，就比如说像是买票或者是订民宿，然后就是各种景点对你来说都很方便。主要是对于就是火车票的这一块啊，因为我觉得不知道你知不知道，在中国大陆其实订火车票是一件很恐怖的事情，就订票是一件很恐怖的事。为什么？因为人太多，所以我们买不到票，就经常是要就是在你要开票的某一天要提前去抢票，而且不一定能抢得到。可是这一次就是因为我们在台中嘛，想要去那个新竹的六福村去玩那个游乐设施，然后其实是很临时的一个行程啦，就之前没有计划说要先买票，可是我们早晨到了火车站之后，就是光速的速度就几秒钟，然后立刻就买到了票，然后这时候火车就进站了，然后我们就上了车。可是如果在大陆的话，我们需要就是订票，然后持自己的证件，然后去兑换票，然后兑票之后还要进站拖着行李。就是可能会有很多这种不方便的事情哦。我大家可以了解，因为其实台湾的那个火车月台特别的简单，对，就只有两个月台哈，一个是顺时钟绕台湾一圈，一个是逆时钟绕台湾一圈。跟我自己在国外体会不同，因为我看过最夸张的月台是在法国吧，就是我那个时候要坐一个转车，然后他就。其实那个车票上面它比如说哪几个城市要停转，然后在转车的时候它也会告诉你你会在第几月台下车，而你的下一班车在第几月台要开这样子，然后中间隔多少时间。就我一看呢，我要下车是第一月台，我要上车是第38月台，我想天哪，有38个月台。对，那个就是台湾人可能如果在岛内旅行是没有办法想象原来国外火车站月台有这么多个。对，所以就如果有外籍的朋友们想要来台湾旅行的话，就是用火车来旅行是非常便捷的一个方式。对，我的民宿里面就有好几个大陆来的朋友，然后我问他们来做什么呢，他们是来台湾听演唱会的，然后我就说为什么，就只是来听演唱会。对，而且重点是他来听的人有的也在大陆也有开演唱会，那我就不太懂为什么他要专程飞过来。就他就说第一个，台湾演唱会的票很便宜，对。然后第二个呢，是台湾演唱会的票很好买。我就想哈，我们都已经骂翻了，这个叫做很好买。他就说大陆有多难买，你不明白。没错，所以他们就是过来看演唱会，然后就要回去了嘛。可能顺便玩几天，对。那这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对，对，因为我发现在台湾的那个票价是非常合理的。对，可是在大陆就会被炒到就是很夸张的一个价钱。对，听说我们好像比较贵的就是中高价位的票价其实只是大陆的入门票价。没错。对，我后来有发现这些事情。不过这次我自己有尝试一下去买那个演唱会的票，不过失败了。你是买什么？就是之后蔡依林的那个演唱会的票，但是失败了。太难了，我跟你讲，太难了，真的有点难。对对，太难了，就是，瞬间空票的状态。对，这个我后来其实我都放弃了。
对，就很困难。对，好，那我们聊回就是旅行的这个话题。嗯，那在背包旅行当中，你有没有印象特别深刻的事情可以和我们分享的？嗯，说到这个话题，是因为有一个就是世界很有名的一个旅行达人，一个背包客，他叫古月，他的《搭车去柏林》在台湾出版的繁体中文版的书的序是我写的啊，对，所以我还很认真的把这个整个全部读完，因为要写序要负点责任的嘛，嗯，对，所以我完全的了解他们的那个旅程。对对对，然后我是也是受他的影响很多，因为之前有看那个《搭车去柏林》，觉得太有趣了，就是原来背包客是一个这么有意思的一个行为。他们是受什么影响呢？他们是受一本书叫《在路上》啊，就是说一条路上你其实根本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情，就交给命运安排。 对，其实我在2012年就进行了一个小计划，就是我想要体会这样，因为在此之前呢，我的旅行都是属于我非常非常会做功课，我根本人都还没有到柏林，我就知道柏林火车站出来你要先右转再左转再过马路，然后哪边会有什么，这样就是我做功课到一种很疯狂的程度。那当然在比较年轻的时候做好这些功课也让我的父母对我比较放心，对，但是后来我就发现有一些人啊，他的旅行是买了机票说走就走的。嗯，对，他们并不做任何准备哦。那以当时我所知道来说，我蛮惊讶的，而且我从来没有挑战过，所以我在2012年就决定我要这样挑战。嗯，所以我当时就想，谁跟我说到什么地方我就要去，所以就当时先去了首尔，然后后来又到了澳门，后来又到了新加坡，然后中间还经历了，就是有一个女孩子，她跟我说她要去马来西亚参加槟城的音乐节，问我要不要去，我说哦好啊，然后飞马来西亚。接着她说她下一站她要去柬埔寨，我说好啊，然后我就跟她订了同班机票。接着她又说，你既然什么地方都想去，那我有认识一个男生，他要去越南，你要不要去？我就好啊，然后订好机票。但是在我的柬埔寨跟越南两张机票都还没就是还没成型，好，已经订好了，就这两个人居然就 fall in love， 就是他们两个谈起恋爱来了。嗯，然后我完全不管我了，所以后来我柬埔寨跟越南我就自己去，因为就被这对情侣放鸽子。所以说那可能就是大家听到这里都会有疑问啊，那就是如此任性的这种旅行，那到底就是需要哪些基础，然后我们才可以做这些事情。比如说你需要有足够的资金来支撑你的这种很随性的行为啊。对，钱确实是一个大问题这样。嗯，然后当时是有几万块的存款，并没有很多，所以即便要去某个地方也是非常认真的在赶快利用剩下的几天去查最便宜的机票。嗯，对，还是会想办法省钱。那比如说我从新加坡跑去槟城再回来是坐夜巴，后来那个经验也没有很愉快啦。嗯，然后但是毕竟也是一个经验，然后再来我自己去越南也是被骗的惨到不行的。嗯，这整个过程我觉得当然由于你没有事前准备，有些部分你就会被骗或达不成你的目标。比如说我非常希望在下龙湾可以住在船上。嗯，因为我曾经看过一个我的朋友在那个船上的清晨他醒过来，然后拍了一个在湖面上的那个景色，也很美，对，非常非常漂亮。而且人家说下龙湾最美是什么，就是清晨，就是那个水汽还没散去。嗯，然后再来另一个就是阴天，大热天大晴天，下龙湾反而比较普通一点。然后是要天气不好的时候的那个云雾缭绕的感觉。嗯，我就非常想住在船上，就由于我是这种说走就走的这种安排嘛，所以根本就订不到船，然后在那边也被骗得非常惨，然后甚至我几乎要找不到住宿的地方。嗯，我当时有一个很大的一个体会，就是我当时在下龙湾，然后完全找不到船可以上去，然后我想说好，那没办法了，我只好找路上的那个旅社。可是那些旅社眼看着天要黑了，那他们就开始觉得观光客是大肥羊要敲竹杠了，然后他们就完全两手一摊啊，跟我报的价钱就是我所查到知道价钱的五倍，就是非常不可能接受的。嗯，然后我自己一个人坐在路边，其实当时觉得非常沮丧，因为我觉得很多时候旅行啊，真正好不好玩是其次，重点是那边的人跟你互动的感受。是是，对，结果我就觉得那里的人怎么一直想骗我，所以感觉很差，然后很难过。嗯，可是如果我们今天有两个朋友一起去，我可以说我现在心情不好，你不要跟我讲话，然后你先负责带路，对不对？啊，可以这样，没错没错。但是
只有我自己一个人的时候，如果我现在要把一个小时拿来发脾气，那我这个小时天就渐渐的暗，我就更加找不到房间。所以其实当下那个情绪是你必须要有一个自己的另一个自我，然后跳出来安慰你自己说，好，没有关系，就是现在我们最重要的事情是把房间找到。对，那是，所以其实我觉得一个人旅行有一个非常独特的东西，就是你会学习怎么跟自己相处。对对，怎么和自己对话、这个、对对，所以我会觉得这个是一个人旅行的很大的一个修行，对，然后也是最大的收获。是，没错。刚才洪安讲的话也让我很有感触啊，因为刚刚说到古月的那个嘛，是因为他之前有发一篇文章，然后他说他搜集了就是50个人，他们为什么爱这个世界。然后那这50个人都是曾经有去过旅行，或者自己就是有去看过外面世界这样的人。然后那他们每一个人爱这个世界的理由，仅仅都是因为他们在某一个很小的地方有了一点很小的感悟。比如说他在某一个山上看到了今天很美丽的日出，或者是他和当地的一个小朋友有了一次互动。所以我们后来发现，原来我们对于生活的热爱可能就是隐藏在这些可能很细微我们经常忽略的事情，而旅行就是可以让我们把这些事情重新找回来。对，所以也是很有意思的一个部分。然后那在台湾，就是给我现在我目前在台湾的旅行里最为感动的一次，就是我们经常就是如果跟团的话，可能会去一些很普通，就是大家都会去的地方，观光点。对，比如说到了台北，我就一定要去看101。如果到了台中的话，就一定要去逢甲夜市这样子、可能是一些比较就是著名的景点。那这些地方确实也非常值得去，可是还会有一些被人忽略的。然后这次我和我的朋友们就去了一个叫高美湿地的地方，其实它也是一个很著名的景点了。对，然后我们就是因为查到了，然后那一天天气也不错就过去了，然后发现原来就是夕阳就是挺美的，然后我们就继续往前走，然后前面是湿地，就脱了鞋走进那个湿地里面。然后当时因为太阳落山了嘛，大家都已经在往回走了，只有我们几个人还在往那个前面去走。然后后来脱了鞋走到湿地的时候，那时候已经是太阳落山，但是只有余晖。然后可是那个余晖的映照之下，那个湿地跟天就是接在一起。然后我觉得我看到了，就是我在因为我有看过很多地方的日落，就包括就是希腊那个伊雅，不是那里是看全世界看日落最美的地方吗？对。可是我觉得高美湿地的日落就是完败他们。哇！就是非常非常的美。然后当时的感触就是，确实是这样。可能我们不需要循规蹈矩去做别人做过的事情，去发现你认为最美丽的东西就可以。对，我们应该要集结一下，就是陆生来台。哦，推荐就是完败世界的100个景点这样。是，对，然后那你自己在台湾旅行的这个过程当中有什么建议吗？对于我自己也曾就是有骑车环岛，然后也有曾经搭那个东部的火车到台东夜车，那算是我在台湾唯一一次搭夜车经验。然后台湾的火车的夜车应该也只有那里有这样。那我非常建议大家可以去搭那班夜车，因为那班夜车是半夜的11:55吧，从台北火车站发车，然后早上6点会抵达台东车站。那所以很多大学生如果想要去绿岛玩，会搭这一班车来省钱。那整个晚上我大概到4-5点的时候有醒过来，然后4-5点左右。刚好这个花东纵谷的日出，那这个日出非常非常的美哦，就是旁边有两边都是山，因为我们在纵谷里面，然后两边都是山，但是呢，右手边的山也就是中央山脉已经被那个太阳照亮了，然后再来是那边有一排的槟榔树，然后有纵谷里面的风景。非常非常美，美到我没有办法想象这个是在台湾。对，所以我当时在那边的时候，我真的是深受感动。那我就在想，台湾到底有多少个人自己亲自来过这个地方，看过这个景色？我相信其实很少。对，所以我会建议，就是如果要来台湾的话，搭火车旅行不要错过这一班车。好，对，我觉得这个是特别要推荐的地方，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建议，我一定会去尝试一下。对于大陆的很多同学来说，可能才刚刚萌发了
背包旅行或者自助旅行的这样一个想法了。我觉得台湾是一个不错的开始，从台湾开始可能让你对背包旅行会有很多的信心，然后可以走向更多其他的地方。对，而且台湾人很热情，所以你在路上问路的话是绝对有人会帮你的。没错，我有一次在台北就第一次去信义附近的时候，然后我们就问路，说问一下那个市政府捷运站的具体位置，然后那个人就直接就是一路带着我们走到了那个捷运站那里、就非常的感动。对、所以很好的入门是在台湾。对，然后比如说在公车上问那个司机就是要去什么地方，然后他会很耐心的给你解释，就是一些很温暖的体验。那对于那些来台湾旅行的人，你有什么对他们的祝福？哦，我觉得来台湾啊时间真的要长一点啊、因为我知道大家有签证问题，对，但是我会觉得真正玩台湾你能够深入，比如说慢的地方你能够放慢你的 tempo， 然后这样子慢慢玩的话，我想至少20天到一个月吧。那我知道很多人第一次来台签证可能只有15天，对，我就只能给大家建议你一定要来2次。对，是没错。所以我们看似是在游玩啦，但其实旅行给我们更多的体验可能能回归到我们自己原本的生活当中。然后希望每个人都会有自己期待去旅行的地方，还有就是能够获得很多旅行中的体会跟收获，然后让自己更好的面对自己的生活，然后就像刚才红安说的，能够学会跟自己对话，然后学到更多。那今天的那个卢生聊心事的板块就是这样了，谢谢大家，谢谢红安，谢谢大家。继续回到早安台湾陆生聊心事，我是江婉如。我们的一日主持人是来自于中国传媒大学广播电视编导专业的陈宇璇。宇璇呢现在目前在台湾的世新大学口语传播研究所做交换学生，短期交流到现在，宇璇其实你感受台湾的旅游的这个程度还颇深的哦。刚访问之中有谈到台湾的中部旅游，那也住了民宿，对不对？没错。对，在台湾民宿你自己的感受是什么呢？第一就是整体的感受是非常的棒，是一次很不错的体验。因为就是我们先是在通过那个手机的 APP 然后去找到了很多很多民宿的选择，然后那么每个民宿其实是那个主人他自己依照自己的风格，然后好像建造了一个他想要有他一些辨识度的东西的，然后放进这个屋子里面。那我去台中的时候，我们当时住的那个民宿的那个女生，她好像是一个应该是学艺术的，因为他们那个民宿一共是3层楼，然后她的第3层是她自己的工作室，但是那时候还没有开放。所以然后它整个的风格是一个怀旧风，就是会在里面放上一些比较早期一点的沙发，然后收音机，还有自行车，就是会有这些的摆设。所以进去之后，除了是你住的一个很好然后很干净的一个体验之外，你还可以感受到这个主人自己喜欢的东西的这样一个感觉。住台湾民宿也是可以推荐像来自中国大陆的背包客啦，或者是同学们去感受一下的一个旅行的桥段哦。没错，我觉得来台湾一定要去住民宿，而且去不同的地方去感受不同风格的民宿。是啊，刚刚在访谈当中你也跟红安聊到说，在旅游里头人与人之间的互动，这个是让人格外感觉深刻的一块。所以其实住到民宿我们有蛮多的机会可以跟老板互动，老板还有很热情的推荐你说附近有什么好玩的点。是是是，所以如果你住高级旅馆的话，你不可能去把大老板找出来跟你聊天。没错，但是你去住民宿其实台湾的这些老板是可以很热情的。对，像我有一个朋友，他就是前2天去垦丁玩嘛，然后他住的那个民宿的主人就是有骑着车带他去垦丁玩这样子，如果他有时间甚至还可以陪同一起玩耍。哇，怎么那么好的民宿老板啊。对，所以我觉得就是确实是台湾让我有对人和人之间的关系有很多新的转变吧。好，那我们继续再聊到说，像你今天来担任一日主持人，给你看到一个不一样的点啊，因为红安是台湾非常知名的旅游作家。对，跟红安的聊天非常愉快，因为我们两个可能都对旅行这件事情有自己的想法，并且有极大的热情投入在这个事情上面。是，对对对，因为我刚刚听你们两个都做过很疯狂的事情啊。对，所以说，其实我看到红安，因为他应该是比我大几岁这样，对，然后看到他，我希望自己
自己过多几年也可以是他这个样子，就是感觉他对于生活充满着无限的热情，对于未知的事情总想去挑战，是这样的一个感觉。是，这个旅游真的是一个可以让你自己感受很多在地的人事物，是一个成长的过程，因为里面有很多的关卡跟你刚刚说的挑战，对不 对, 对, 对，也希望你接下来在台湾玩得愉快而且深入，记得、这个东部的夜车要去坐坐看，是是是，大家也千万别忘了。是，好，谢谢雨贤今天来担任我们一日主持人，谢谢，谢谢宛如姐，谢谢大家。